轮明月照西厢，二八佳人映映红娘，三请张生来赴宴，四顾无人跳花墙，五顾夫人知道心，六花板拷打莺莺，审问小红娘，气冲冲问出来不才是，八宝庭前降夜香，久有恩爱实难割舍吧您哎。十里亭哭坏了莺莺啊，就叹坏了红娘。今儿在房中绣香斋，绣出西厢各色人儿来，这一边绣得是崔小姐呀，那一边绣得是张秀才呀。陶云胜、张秀才来你好待，为何不挑粉笔枪而来，前门无有那姐儿打水呀，后门不见那姐儿抱柴。李云杰，你是谁家俏郎才呀，薄布的袜子蝴蝶梦的鞋，举目抬头来观看呐、姐儿把楼门大敞开。张鹤伦，恼恨夫人恼高明，让我赶考狗奔东京，倘若是东京我难得中啊，要见姑娘万不能啊。冯兆阳，小青铜来不消停，手掌着灯笼走进房中，尊声相公安歇睡吧您哎。怎么样，明日清晨早为登场啊。郭麒麟，早为登场早为登场，亲爱同叔父啊，欠点聪明啊，那功名好比浮萍的水，太平年美貌的娇妻火化饼，念太平啊，不该来结宿就在普救寺中，来只在花园，我们两个两相逢，这也是那个前世前因安排的啊。太平年呐、说话之间敲楼起了更，连太平。次日清晨辞别老高明啊，普救寺僧人渡来送行啊，办案人等我上了伯龙马呀，一心赶考狗奔东京啊。过三里桃花店呐、越过五里杏花营啊，桃花店前出美酒啊，
杏花坡前女儿花容啊，花美酒美留也留不住啊，十里亭坐定了崔莺莺啊，好难唱的这叫西厢记呀，愿诸位阖家欢乐福寿康宁。